嗨，欢迎来到课室英语施工中，我是 Dr. A。我们今天要拆解的句子是这一句：“We won't start until everyone is quiet。”好，那我们是希望学生可以安静下来，所以是不是就说 quiet 就好了呢？其实，在这个情境，我会建议大家什么声音都不要出，因为学生没有在听，老师的声音很宝贵，不要浪费在这里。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会建议，比如说拍手，或者视觉上的提醒，或者就走到学生旁边，这个样子，我们就会有老师教的来，学生也听得懂，但是不是为了讲英文而讲英文的课室英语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